怎么了？看一下我手机。什么问题啊？哎呀，电池好不耐用啊！苹果13，那你就换电池啊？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呀，是换那个零循环的是吧？对，换零循环的13就换零循环的，做一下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哈。这个扬声器里面好多灰尘，我帮你把灰尘一起清理一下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手里拿着一部陪伴他4年多的苹果13，笑着和我讲起这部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这款机型刚上市，他便花6000多元入手。从那天起，手机便与他形影不离，工作记录、生活点滴、旅途风景，全都存在这部小小的机身里，早已成了离不开的老伙计。可最近老伙计却频频闹脾气，早上满电出门，不到中午就自动关机，刷视频、打游戏时频繁卡顿掉帧，连日常使用都变得吃力。一查电池健康，仅剩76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的常态，电池健康低于80%就会出现续航跳水、系统降频。很多人第一时间想换新机，却忽略了最简单的办法，换块电池就能满血复活。客户早就团购了我们的换电池套餐，直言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拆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内部积尘，更换老化防水胶，严格还原原厂气密性，让手机恢复如初。一部用顺手的手机，藏着数不清的回忆。与其花大价钱更换新机，不如花小钱给老伙计续命。如果你的手机也出现续航差、卡顿问题，不妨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，到店给爱机一次换新，让它继续陪你走过往后的日常。怎么了？看一下我手机。什么问题啊？哎呀，电池好不耐用啊！苹果13，那你就换电池啊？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呀，是换那个零循环的是吧？对，换零循环的13就换零循环的，做一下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哈。这个扬声器里面好多灰尘，我帮你把灰尘一起清理一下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手里拿着一部陪伴他4年多的苹果13，笑着和我讲起这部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这款机型刚上市，他便花6000多元入手。从那天起，手机便与他形影不离，工作记录、生活点滴、旅途风景，全都存在这部小小的机身里，早已成了离不开的老伙计。可最近老伙计却频频闹脾气，早上满电出门，不到中午就自动关机，刷视频、打游戏时频繁卡顿掉帧，连日常使用都变得吃力。一查电池健康，仅剩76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的常态，电池健康低于80%就会出现续航跳水、系统降频。很多人第一时间想换新机，却忽略了最简单的办法，换块电池就能满血复活。客户早就团购了我们的换电池套餐，直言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拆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内部积尘，更换老化防水胶，严格还原原厂气密性，让手机恢复如初。一部用顺手的手机，藏着数不清的回忆。与其花大价钱更换新机，不如花小钱给老伙计续命。如果你的手机也出现续航差、卡顿问题，不妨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，到店给爱机一次换新，让它继续陪你走过往后的日常。
怎么了？看一下我手机。什么问题啊？哎呀，电池好不耐用啊。苹果13，那你直接换电池啊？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呀，是换那个零循环的是吧？对，换零循环的，13就换零循环的，做一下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哈。这个扬声器里面好多灰尘，我帮你把灰尘也一起清理一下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手里拿着一部陪伴他4年多的苹果13，笑着和我讲起这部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这款机型刚上市，他便花6000多元入手。从那天起，手机便与他形影不离，工作记录、生活点滴、旅途风景，全都存在这部小小的机身里，早已成了离不开的老伙计。可最近老伙计却频频闹脾气，早上满电出门，不到中午就自动关机，刷视频、打游戏时频繁卡顿掉帧，连日常使用都变得吃力。一查电池健康，仅剩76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的常态，电池健康低于80%就会出现续航跳水、系统降频。很多人第一时间想换新机，却忽略了最简单的办法，换块电池就能满血复活。客户早就团购了我们的换电池套餐，直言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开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内部积尘，更换老化防水胶，严格还原原厂气密性，让手机恢复如初。一部用顺手的手机，藏着数不清的回忆。与其花大价钱更换新机，不如花小钱给老伙计续命。如果你的手机也出现续航差、卡顿问题，不妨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，到店给爱机一次换新，让它继续陪你走过往后的日常。怎么了？看一下我手机。什么问题啊？哎呀，电池好不耐用啊。苹果13，那你直接换电池啊？团购下单的吗？下单了呀，是换那个零循环的是吧？对，换零循环的，13就换零循环的，做一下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哈。这个扬声器里面好多灰尘，我帮你把灰尘也一起清理一下。今天店里迎来一位同城客户，手里拿着一部陪伴他4年多的苹果13，笑着和我讲起这部手机的故事。2021年这款机型刚上市，他便花6000多元入手。从那天起，手机便与他形影不离，工作记录、生活点滴、旅途风景，全都存在这部小小的机身里，早已成了离不开的老伙计。可最近老伙计却频频闹脾气，早上满电出门，不到中午就自动关机，刷视频、打游戏时频繁卡顿掉帧，连日常使用都变得吃力。一查电池健康，仅剩76%。其实这是苹果手机的常态，电池健康低于80%就会出现续航跳水、系统降频。很多人第一时间想换新机，却忽略了最简单的办法，换块电池就能满血复活。客户早就团购了我们的换电池套餐，直言信得过你们的口碑。开机时，我们仔细清理机身内部积尘，更换老化防水胶，严格还原原厂气密性，让手机恢复如初。一部用顺手的手机，藏着数不清的回忆。与其花大价钱更换新机，不如花小钱给老伙计续命。如果你的手机也出现续航差、卡顿问题，不妨点击视频左下角团购，到店给爱机一次换新，让它继续陪你走过往后的日常。